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别谈钱，谈钱伤感情。曾经以为一个人的心都掉进了钱眼里是很羞耻的事情，人到中年才知道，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个角落存着钱，不谈钱就不知道如何与人交往了。因此说，随时随地谈钱也是一个人应有的自律。一，爱情里能谈钱才是真爱。莎士比亚说过，一切不以结婚为目的的恋爱都是耍流氓。作为男人，欺骗一个年轻的小姑娘，用玫瑰花就可以了。如果要把一个成年的女人娶回家，你得花钱。玫瑰花人家都收到很多了，有些腻了。如果是中年女人，还待字闺中，那么她对婚姻的要求会很现实。家庭条件如何是最关注的问题。如果是已婚带孩子的女人，多半不会考虑那些很穷的男人，毕竟生活的困难摆在那里。有这样一个观点，不要和穷小子恋爱，有志气的穷小子会奋斗。一个男人不努力赚钱怎么行？当自己穷的时候，追求任何人都没有底气，被人瞧不起的时候，自己也会特别难受。爱情要变成婚姻，那就必须和金钱捆绑在一起。即便是两个穷人打算结婚，也会做好先结婚后立业的规划。花言巧语的爱情都是骗人的，只是做了一件画饼充饥的蠢事。二，家庭里能谈钱才会和睦。当一个家庭非常缺钱的时候，应该是两种情况。其一，家里确实没有钱，常常因为吃喝发愁。其二，家人都很自私，把钱放在自己的口袋里，不愿意拿出来。我的同学张梅远嫁到广东韶关，本来广东处处有金子，没想到富人圈里也有穷山窝。张梅的丈夫一年的收入不到2万块钱，除了管孩子，还要管一个年迈的母亲，生活的苦不言而喻。为了节省路费，张梅3年没有回娘家。思念父母的时候，只能通过视频看看父母，聊几句，心情特别难受，就哭得稀里哗啦。贫穷限制了一个人对家庭的期待，对人生的想象力。孝顺父母，家人旅行，孩子读书，生老病死，吃饭住房，哪一样不要花钱？即便是和睦的家庭，如果不努力赚钱，也会慢慢变得不和睦，争吵是在所难免的。正所谓贫贱夫妻百事哀。三，友情里能谈钱才能长久。我总算意识到什么叫谈钱伤感情了。这句曾经落在我眼中只是一句调侃的话语，如今却有了比较真实的感受。因为很多这样的情况如今正在我身边发生着。朋友之间一旦涉及到钱，可能就会让原来看起来还比较纯粹美好的感情一瞬间就变质。而想想竟然不知道究竟是哪个环节出了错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因为500块钱丢失了一个认识8年的朋友。原本他们关系还不错，可以说得上是属于好朋友的类型。他那个朋友结婚比较早，21岁的时候就结了婚，朋友当时去参加了婚礼，并且送了500的礼金。但是时间过了5年，等到他自己结婚的时候，这个朋友没有来，没有祝福的消息，也没有送礼。他是请了这个朋友的，并且在他的婚礼1个月前，他们还见过面，一起出去逛过街。所以这个朋友不可能不知道他结婚的消息。要说没有失望，肯定是假的。他说重要的不是这500块钱，而是他在关键时刻对这段友谊的忽视，他因为500块钱的逃避。后来他们很默契的再也没有说过话，彼此的微信也没有再聊过天，甚至朋友圈都不再点赞。他直到现在都不明白当时的他是怎么想的，他也不想去问，
只是感觉两个人这么多年的交情，他竟然压根儿不了解真正的他。只能说知人知面不知心吧。仅仅只是500块钱，他就看透了一个朋友的虚伪。如果只是用钱来包装友谊，很多时候多半吸引到的都是假朋友。一书说，世上最奇怪的一种人叫朋友，略得些名利，朋友全来了；略咳嗽一声，朋友又全部散开。宜随缘，不宜花太多精力追求，人贵自立。我认识一个女孩，她的男友是那种特别大方的类型，为人豪爽，也很讲义气，自己创业，收入不错，看起来朋友一大堆。但是当他们两个人的关系稳定以后，她就开始吐槽她男友那些朋友了。因为她发现每次出去吃饭，明明一大堆人，但是10次有8次都是她男友一个人结账，并且还不少，每次都是好几千。她说男友傻，要是真的朋友，怎么可能每次吃饭都让她一个人付钱，其他人都装傻。她的男友当时就感觉大家都是朋友，他付就他付，无所谓。后来果然当他的男友资金出现问题的时候，想找这群朋友帮一下忙，大家都跑得比较快。他男友这才认清，后来渡过难关以后，就渐渐和原来那群经常在一起吃饭喝酒的朋友不再往来了。生活中你应该有过这样的经历，自己需要钱的时候，忽然想起了某个很要好的朋友，然后打电话给他，对方支支吾吾老半天，拒绝借钱，再后来电话也打不通了。《伊索寓言》里写道，我们结友谊应当选择那些在危险时候能够在我们身边的作为同盟。真正靠谱的朋友，在你最困难的时候仍旧不离不弃。也许他没有多少钱，但一定会竭尽所能掏空钱包帮助你。平时朋友互动交流也会谈到钱的问题，比方说某个朋友要投资创业，希望大家帮忙。经过一番协商，朋友们有钱的出钱，没钱的出力，众人拾柴火焰高。喜欢吃吃喝喝的朋友看起来很幸福，说起来很大方，其实是心怀鬼胎。只要涉及到利益的问题，就不吭声了。现实社会里，互相利用的朋友也是难能可贵的，大家的内心都会很坦荡。比方说，你和客户交流的时候，大大方方把钱的事情摆在桌面上，赚钱了怎么办？亏本了怎么接续？一来二去，彼此就变成了朋友。四，职场里能谈钱才有动力。华为的任正非曾说过一句话，钱给到位了，不是人才也变成了人才。钱不到位，干工作总有后顾之忧，担心不够吃，不够住，不够用。拼工作已经够累了，还得省吃俭用，每天不停地盘算过日子，心累。在这种状态下，迟早要辞职。马云也说，员工辞职的原因只有两点最真实。第一，钱没给到位；第二，心受委屈了。很多年以前，朋友去东莞一家小工厂打工，一开始老板说看效益如何再定夺工资问题吧。工作一个月，朋友每天都很忐忑。当一个人明知工作不会带来收入的时候，就会失去工作的乐趣，随时觉得自己是被压迫着做事。俗话说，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。狠狠赚钱，收入颇丰，对于中年人来说就是真正的高处。有了钱，工作就有了积极性，有了很多的存款，对于不爽的工作就可以随时放手，另谋高就。人到中年，收起你的大方，工作时把钱摆在重要位置，牺牲自己的时间和精力，换来一句表扬，意义不是很大。五，人到中年，钱是治愈一切的良药。自卑时想一想自己有钱就有底气了，能够抬头与人平视。
走投无路时，钱就是投资兴业的基础，是与人合作的谈资。感情不合时，还有钱可以分享，心情就不会太糟糕。和父母相处，花钱买些礼物，多给一点赡养费，父母就更开心了。告诉儿女自己有钱，他们只要努力读书就可以了，孩子会更加自信。张爱玲说，我喜欢钱，因为吃过没钱的苦，不知道钱的坏处，只知道钱的好处。钱不是万能的，不能买到全世界所有的东西，但是钱能够让你更有价值，关键时候还能救命。谁的中年不是一场血雨腥风，窘迫一阵子，你就知道什么是无奈。每天早睡早起，养好身体，狠狠赚钱，越自律越好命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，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